嗨，跟你们推荐我身上的这款，它有4个颜色，然后这一款我觉得很漂亮，是它多了很多带子的点缀，然后我推荐给小胸女孩，因为这一款的内衬垫啊，它有3到4公分，它是厚垫的，但也不用怕挤压胸型哦，它是一体成型，再来它是没有钢圈的，所以穿起来是舒服，不怕有压迫的感觉，它的垫子非常的柔软，所以以空间感来说，你们穿上去只要下胸围往上提拉，它像半杯的造型，胸型上缘都可以大家看到立体浑圆的一个胸型饱满度，系带的交叉带的造型很性感之外，它的后面肩带的地方可以有3种以上的穿换法，它的后面4个定点都可以拆肩带。那我身上的颜色啊，它是带有一点粉砖红色的感觉，然后还有好看的，我觉得这个灰绿色以及这个颜色呢，它的颜色是那个灰蓝色，它带有一点点比较那种像睡衣睡袍的那种缎面光泽感，银灰色泽，我觉得很有质感。然后另外最后一个颜色就是黑色，那种系带啊绕带小性感的风格，黑色也是大家的首选。如果想要集中有勾又想要上胸看起来有肉，这一款务必要买它。